最近是不是有什么怪事发生了？你有没有觉得有人在你的脑里面跟你说话？是，其他人看不到，我一个人看到。我说给他们听，但是没有人信我。 我是你哥哥，我一定会帮你的。他听到我们俩说话，以为我们不要他。这个洋娃娃是他最喜欢的，是他8岁生日的时候我买给你的。这么多年，你有没有理过我的感受？我现在见到他的感觉，就像见到以前那个人一样。 过去的事就别再提了。那混蛋该死，杀了他不会有报应的。如果勉强跟我老婆还不够，现在我要报复。你想怎么样？你不要再搞我们了。你所有事都不关他的事。 有错的话，错也是我，我不应该把他带到这个世界上。